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平安。你今日有欢欢喜的心来到上帝的面头前啊？无？有。有哦。不只是咱诗班拄则用这条诗歌讲上帝啊，我要来学劳你吼。但愿咱来去堂的每一位兄弟姊妹，咱每个主日拢是抱着这款的心情，欢欢喜吼来到主的面头前。今日要用这句话呢吼，要甲大家来分享吼。希望咱会当欢欢喜来到耶和华的殿吼。今日用的这个背景图，所有人看会出来是啥物所在？宜兰的龙王。一看就知，无写字哪会知？有去的就知啦，捌去的知，无去看相片嘛知吼。这就是咱大礼堂吼，顶礼拜四咱办一个退休会吼。本来无按算去这个所在啦因为咱知影风台有来嘛吼，嘛毋知影风台到底会影响袂影响啊？总是因为风台的关系吼，咱的这个行程路线做一寡调整吼，咱搁再一次感谢二师吼，真正费心为大家安尼吼来规划吼，感谢主的同在甲带领吼，大家弟兄姊妹呢吼，咱即届吼嘛真平安啦吼，真平安去到宜兰吼。敢若老人团、采购团同款吼，我踮街看咱即阵去拢足欢喜的吼，落地下个上中真济吼，咱这是咧这个博物馆内底吼，一去咱先做一个摄影吼，合照啦吼，真可惜，总是咱每届退休会拢无专员到齐吼，希望讲未来搁办的阵吼，咱一寡较过去毋捌参加过的吼。会当尽量安排时间呢，会当合作兄弟姊妹吼，好无会当出去安尼有一个美好的退休会。咱大礼堂呢，一年基本上有办2届啦吼，一届就是2天1暝吼，一届就是一天的吼，一遍是一天的，2天1暝咧进前咱已经有办过今年已经结束啦吼，我们明年搁备办的阵吼，咱兄弟姊妹当大家过去叫做共襄盛举啦吼。咱兄弟姊妹有一寡新朋友来到咱大礼堂，有当时甲一寡兄弟姊妹有安尼沟通的阵吼，有几届吼，一寡兄弟姊妹讲到讲，来大礼堂吼，这个教会虽然少少人吼，但是有感觉讲袂出来一种温馨吼，互人会想搁要来啦。我毋知影今日大家是为了家人过来，还是因为这个咱大礼堂实在，我拄仔讲有一寡兄弟姊妹共款种感受。愿意咱来这个所在合作，共同来敬拜、听咱的上帝，特别咱该学乐的上帝吼。所以呢，今日用这句话，虽然敢若一节，最近牧师敢若拢讲圣经拢够简单的吼。顶礼拜你大堂嘛拢讲一节尔，今日嘛继续讲一节吼。一节毋捌感觉简单咯吼，这无简单咯。安怎讲？咱拄仔有虽然有读过吼，读过安怎读？讲我真欢喜，人招我讲，咱来去上主的殿吼。咱华人堂的教会吼有周报吼，咱台语的周报。这句话吼安怎讲？人对我讲，咱来去耶和华的殿安怎？我就欢喜吼，咱的台语堂的周报吼。这还袂讲着吼，应该先讲这一下。咱今日吼是台语堂最后一个礼拜，我讲这句话，大家可能会听得较惊者。啥物叫做最后一个礼拜？无啦，咱10点开始做礼拜的最后一届吼。自从咱台语堂一开始有正式礼拜，甲呾要30年啦吼。较早拢是10点做礼拜啦。但是呢，兄弟姊妹，后礼拜吼，我嘛真鼓励欢喜兄弟姊妹继续10点来，因为咱10点嘛是有代志咯。但是呢，咱后礼拜大家爱记的吼，咱安怎？10点半，这个礼拜才开始哦，所以是延半点钟哦，因为地球即马行较慢，后礼拜半点钟，10点半哦，改10点半，为什么会改？这今日你有免讲，大家过去后了解就知影吼，无了解无要紧，咱会后才说明。咱周报的后壁边吼，已经有说明讲咱配合咱的礼拜改10点半呢，有一寡咱的一寡聚会进行，嘛会做一寡调整。所以我拄仔讲，后礼拜你要10点来嘛真欢喜，欢迎，因为咱伫这个10
10点10分，咱开始有一个会前的祈祷会，咱过去嘛有吼，啊，咱即马嘛继续会有，所以祈祷会煞，咱10点半才来正式做礼拜，啊，其他大家参考即个周报啦吼。啊，这是真要紧哦吼，今日无来的人，后礼拜嘛正经10点就走来吼，因为伊毋知影啊，所以咱大家兄弟姊妹，伊后礼拜开始，咱就是正式改10点半吼来做礼拜吼，继续一切拢照常吼。啊，第二项今日特别的所在，毋是刚刚讲鸡苓膏啦吼，搁再讲鸡苓膏，拄啊我要给江牧师讲，鸡苓膏已经送来啊，要送去在，送来3楼才对啦吼，送去保养咱就食袂着。毋是为了鸡苓膏，因为咱今日有一个非常特别的代志吼，就是正手边咱要从啥物？要来欢送即个惠民，即个少年兄吼，要离开咱吼。啊，惠民吼，我真正真感恩恁大喜堂有遮尔啊少年，毋是干那少年呢，佫青年，叫做才啊，大喜不要讲，才俊吼，对毋对？你是大喜老师，我讲了讲毋对，讲了安尼甲你介绍对毋对？青年才俊吼，啊，徛起大家咧拍鼓仔者吼，伊是咱对面大吼研究所电机研究所硕士光电啦，光电所硕士已经硕士啦吼，已经毕业啊，要离开咱啦。伊是本来高雄诶少年囡仔吼，啊读清华吼，啊硕士来咱即个台北读，硕士来咱台北读，嘿啊2年真紧就过去啊吼。啊，初来咱大喜堂的时阵嘛无做固定的呢吼，两边走，迄边走，这边走。啊，感谢主吼，我拄啊毋知影是毋是共阮啊，即个惠民有即款的心情，所以最后选择留咧咱即个华恩堂的大喜堂，不止做礼拜，佮参加咱的诗班呢。咱的诗班平均的年龄嘛降低真济吼。啊，但是后礼拜咱的平均年龄佮会提悬吼。啊，真毋甘啦吼！啊，未来伊会去台中哦，为咱的台湾的即个护国神山吼相关的啦，嘛是产对咩？迄个产什么咧？无啦，产业即个什么链啦，供应链吼，拢相关联啦吼。啊，咱台湾也需要这粒山好啊稳在吼。需要这少年来为咱台湾吼来努力打拼，咱该支持吼。所以今日要该欢送啦吼，本来是讲明仔载欢送，今日明仔载可能无今日这么侪人吼，所以呢，咱种也无吼，这个安排咧今日虽然庆生会吼，那么同时来欢送这个惠民吼，将来有做大头家的阵，也是有大事业、大发达的阵吼，咱爱甲伊讲吼。你会记得你少年的时阵，曾经啊，吼啊，爱记得吼啊，咱一寡咱到时咱年纪愈大的阵吼，有一寡需要的阵啊，望会面甲咱多多照顾，安尼好唔好？好啦吼，所以呢，今日主题虽然是安尼起头，但是咱今日嘛要定睛在咱的主的顶头面哦，毋通讲甲你看人。今日要甲大家讲即句话吼，咱拄仔讲已经读过啊吼，他讲。欢喜来到耶稣吼的面头前吼，耶和华的殿吼，无论是虾米款的代志，我拄仔讲，咱后礼拜会改时间吼啊，就是讲咱无论是虾米款的时阵啦，哦几点做礼拜，我顶回讲，迄毋是上要紧、上重要的。重要是咱人即个心吼，咱对上帝的心吼。第二呢，吼咱拄讲无论啥时阵共款，无论伫叨位吼，今日嘛要对惠民讲，因为后礼拜伊就无机会听到咱大喜堂牧者所讲的信息啊吼。毋知当时会少年咱佫转来，我毋知，但是今日嘛是要望讲惠民吼，咱无论伊甲倒位吼，咱嘛望咱惠民共款伫每个主日时阵会想到主，会到去伊附近的教会。继续去敬拜阿罗上帝吼，所以咱嘛是每个兄弟姊妹嘛共款，无论咱将来嘛会可能会去无共款的所在啊，吼，那么共款有即个心，无论啥时阵，无论伫叨位吼，拢爱安怎，拢爱欢欢喜喜来到主的面头前，毋是要等食鸡苓膏哦，嘛毋是讲啊顶礼拜佚佗好佚佗，今日过来看大家安尼吼，毋是，咱今日做礼拜。
咱就甲咱的目睭、眼光，吼，伫主的心上，咱的心念头共款伫主的心上，吼，所以欢欢喜喜来到耶和华的殿，吼，咱拄有读过咱周报，吼的封面即句话，咱即2年呢，咱的台语版的圣经嘛已经有改版啦，吼，改版啦，吼。咱拄仔所读的内底，甲外口周报无共款，但是意思共款。吼，意思是啥物？吼，咱拄仔读的讲，我真欢喜，人招我讲，咱来去上主的殿。吼，毋是因为人招咱，咱才欢喜啊，咱家己免人招。兄弟姊妹，你来做礼拜，爱人甲你招无？毋免嘛，对无？因为为啥物免？咱知影信主是遮尔好的一件代志，来敬拜阿罗上帝是遮尔好的代志，免人甲咱招啦，爱来甲咱招就害啊！但是咱来颠倒变安怎？咱要出门进前，尤其咱厝的人，还佫一寡无信主、无爱去教会的人，你会当安怎讲？我要出来去教会啊，但是爱安怎讲？受煞安怎？亲像即个圣经讲的讲，甲伊招一下，吼。一届拒绝，2届拒绝，3届拒绝，你毋是放弃，第4届继续邀请，第5届继续邀请，总是有一天，上帝感动人的心，吼，所以讲人吼招我吼，咱来去上帝主的面前，咱会当颠倒变去招人讲，来去哦，来去教会做礼拜哦，安尼好毋好？吼，你爱用这个欢喜的心、欢喜的态度。你袂使敢若苦瓜面，吼，袂使安尼，啥物结规球安尼吼，伫你心头安尼要去出门，吼，所以拄仔牧师问讲，大家今日有欢喜的心无？我知影拄则吼，新会嘛真欢喜，但是小可拄着一寡代志，走去麦当劳呀，牧师紧去麦当劳找新会，内容就免讲，知的人就知，毋知的人毋知，嘛希望我拄仔甲新会讲，念伊进来3年级教书爱安怎？用一个笑容礼拜好无？吼，伊甲牧师讲答应讲好啦。拄仔礼拜问伊讲还好吗？应该还好啦吼。好，希望咱兄弟姊妹，无论你什么款的心情的变化，总是来到主的面头前，咱拢爱有一款什么款的心情？欢欢喜喜的心情。哦，所以呢，今日用即句话甲大家共同来勉励。所以今日的即个。话就拢是即句话，你敢摕过咱华恩堂的红包袋啊？捌啦吼，有几种无同的红包袋啊？有一款的是我迄阵咧做关怀牧师的时阵所印出来红包袋啊，嘛是用即句话。即句话安怎写？讲我欢喜，因为有人对我讲，咱来去上主的殿宇去。哦，意思拢共款啦，迄是离国语台语无共尔。哦，所以食拢即3句拢讲我欢喜，我欢喜。所以圣经有人讲啊，圣经啊出现3届吼，你爱注意哦，即句话你爱去留心哦。共款，虽然是即间圣经十共款，但是版本无共款，拢共同出现欢喜。所以今日牧师一直甲大兄弟讲，兄弟姊妹讲，咱一定爱欢喜。爱欢欢喜喜来到主的面头前，来敬拜阿罗咱的主，亲像拄仔今日诗班所唱的这条诗歌同款。上帝，我要安怎？阿罗你，吼，阿罗你。不止伊，咱的诗班今日的咱台语礼拜，因拄仔伫早堂，连伊阁要去中昼堂，来这大堂，同款要献上诗歌，要互华恩堂每一位来到教会做礼拜兄弟姊妹，咱大家共同。会当有即款心，共同有安尼明白了解，每一回来到主的面头前，拢是安尼欢欢喜喜来敬拜阿罗咱的上帝，嘛有受教的耳讲的即个心呢，来听上帝的话，吼，来建造咱每一位兄弟姊妹，咱的信仰更加有根有基，吼，会当徛会条，吼，徛会在，吼，所以佮继续看哦，不止咱。台语周报，这是咱过去所使用的圣经版本吼，咱即马用的新的圣经版本，离翻译无共，这个红包袋也是安尼，咱大堂的圣经吼是中文的这个现代吼中文译本是安尼讲，吼，这是国语的啦吼，但是我用台语来念，有人对我讲啊，
讲咱来去上主的殿宇去，迄时啊，我安怎？我尔啊，安怎？兴奋呢？你大家有感觉今日牧师讲道足兴奋的无？叫做欢喜啊，困袂去的。顶礼拜是参加队友，我毋知有参加的人拜三暗嘛，是毋是有欢喜啊，困袂去？因为拜四要参加队友的。因为咱每一个礼拜来做礼拜的时阵，你敢有讲欢喜甲哇，终于这个礼拜要过来啊！我今日拜六，我有实在真侪兄弟姊妹尤其一寡较年岁较有的一寡我较早捌拄着一寡兄弟姊妹，尤其姊妹啦，礼拜要做礼拜啊，会做拜六会做一寡代志，你敢知影啥物代志？不止家己的要礼拜穿的衫拢穿好。佫会特别去做头毛呢，做头毛我讲姊妹你来拢哇，每礼拜来拢安尼。伊讲伊爱国语来，伊讲哇漂漂亮亮来教会，不止一个几个拢是安尼呢。曾经旧年有一个老姊妹，本来伫迄个潭心阁做服侍，伊嘛足欢喜的，伊足欢喜安怎？不止我拄仔讲清茶整齐来做礼拜，伊佫足欢喜举牌啊。咱即马有潭心阁的服侍嘛伊过去就是拢举迄个牌啊，但是已经上帝已经请伊等你天顶盖啉咖啡无伫啊。但是我迄阵啊，甲伊安尼咧交杯的时阵，我看伊国语叫做雍容华贵因后生拢开迄落 BMW 送伊来口的门骹口的，佫开 BMW 载转去的，伊足欢喜来做礼拜。我拄仔讲毋是伊尔，我讲真侪我所拄着兄弟姊妹。拢有安尼款的即个态度，我毋望咱第一等下，咱无一定讲爱穿插遮尔雍容华贵啦咱穿插整齐嘛无一定讲逐礼拜爱去设到你的头毛传牧师，拢头毛拢迄个剃头店拢袂趁着牧师的钱因为阮兜就一个免费的，拢凊彩剃啦，有当时剃完拢爱剃无出门的，即马拢较免啦拢较免。兄弟姊妹，我拄仔讲无论安怎，咱就是欢欢喜来到主的面头前我阁讲4种版本，咱传统的迄个和本啦，和本即我读国语啦。人对我说：“我往耶和华的殿去，我就欢喜。”今日的两字爱记欢喜欢喜到拄仔讲的迄个兴奋了，欢喜到挡袂牢、困袂去安尼我记得我做小学要去参加迄个。无一定是毕业旅行啦，即马叫做校外教学的时阵，我正经是穿像安尼呢，前一工困袂去呢，困袂去，佫早起来呢，迄个迄款的心情啦。毋茫讲兄弟姊妹，咱无一定逐礼拜遮尔兴奋但是我拄仔讲，因为今日的主题是这，但是嘛毋茫兄弟姊妹，为虾米礼拜四会遮欢喜来做礼拜？诗篇有一句话讲：“恁爱定定来偿主恩。”台语叫做你爱定定安怎来谈谈的是谈谈的来食看卖上帝恩典上帝恩典安怎？何等的美好！只要任何一个兄弟姊妹，你有去经历到上帝的美好恩典，你才会知影讲这个上帝遮尔好。如果你无去经历到，人咧讲，你听，伊讲伊的，你听你的。所以今日无一定讲你现时你有经历到但是你慢慢来体会。毋茫通过即句话。诗篇的话，安尼甲咱讲最近有一个修正版的和本，伊讲我喜乐，我喜乐，因为人对我讲，咱来去耶和华的殿去，嘛有另外两个版本的啦，两个版本讲，我喜乐，因人对我说，我们到耶和华殿去，下骹讲，人对我说，我们到耶和华的那里去呢？我就欢喜最后一个版本佫真侪版本啦因为这个排版的问题，使用这句话。人们对我说：“我们去耶和华的殿去吧。”我感到欢喜。
因为这是同一节圣经节，意思拢同款，拢同款，就是这个诗篇的诗人，甲咱鼓励，甲咱讲，咱不只人甲咱招爱欢喜，人免甲咱招，咱嘛爱欢喜。所以后礼拜虽然改10点半，兄弟姊妹，咱游玩嘛，抱着欢欢喜的心，来咱华恩堂的大礼堂。继续来做礼拜，莫讲因为半点钟你就无爱来。好，兄弟姊妹，今日甲大家安尼讲的时阵呢，为什么咱拄仔讲几步？一直讲为什么爱遮欢喜？咱记得如果应该半年前吧，我有讲过诗篇，另外一篇100篇，有甲大家讲过，大家搁小可复习一下。这篇顶下我有讲过，但是我今日真简单甲伊点出来。这篇有讲到讲有5个问题。为什么咱会遮欢喜？咱爱安尼遮欢喜来敬拜咱的上帝，来上帝殿耶和华的厝。好，爱记的顶下讲咱袂记的，今日搁复习一遍咯。咱敬拜的中心，我拄仔已经甲大家讲啊，咱的中心是啥物？是上帝。所以有当时咱人啊人会惯的，有当时会动顿啦全今日就是一个上帝甲咱训练，因为今日牧师要讲这个信息，所以咱这个今日早起诗班的献诗就小可动顿一下就是我拄仔讲的迄个意外的插曲的时阵呢，咱人就因为人的问题、人的关系，失去讲我来教会是要从啥物？咱要来教会是要敬拜主啊，要来服侍主啊。但是因为咱一寡代志啊，因为人啊无拄好啊，动倒去，咱的心情就歹去啊，但是呢，今日咱会记得第一点是啥物？第一点是啥物？敬拜的中心是啥物？咱的礼拜最主要的目的是啥物？第一节安怎甲咱第一节安怎甲咱讲？咱是要来从啥物的？要来敬拜上帝，第二呢，咱用什么款的心？咱拄仔已经讲啊，用什么款的心？欢欢喜的心啊。所以人的代志有当时互咱可能颠倒并袂欢喜啊，但是你会记得啊，我是要来敬拜上帝、服侍上帝啊，毋是因为某物代志我就爱来，某物代志我就无爱来，某物代志我爱做，某物代志我就无爱做，毋是。兄弟姊妹，咱爱记的，无论如何，你啥物款所在，无论啥物时阵，咱拢有一个主。甲咱同在，咱拢有一个主，你带领咱拢有一个主，值得咱该敬拜服侍，安尼好唔好？好所以呢，这个诗篇第3嘛，甲咱讲啊，用什么款的心来敬拜以外，咱爱了解，随时来提醒咱家己，咱甲上帝关系是啥物？每个关系的变化，就会改变你的回应甲作为。大家你有同意无？像讲啊，男女朋友足好诶，哇，甜甜蜜蜜莫讲逐工斗阵啦，时时刻刻拢斗阵啦，对毋对？关系也一个歹咧，一世人袂见面，这是足极端诶啊！但是我讲了安尼，有实在无？有真实无？有用安尼类比，真侪代志拢共款。所以，除非兄弟姊妹，咱常常了解咱甲上帝的关系，常常甲上帝维持迄个关系。福音是啥物？福音有3个关系，你必须爱去甲伊明白，去甲伊调整。第一个关系就是讲，甲上帝和好，因为上帝互咱救恩，咱接受。第二，你爱甲你家己和好，有当时你家己甲你家己袂好，你袂接纳家己。第三，你爱甲人和好。这一切拢是关系，不论是上帝、你家己，还是甲人。如果任何一个关系无好，迄天你就心内袂平安啦。迄天你心情嘛袂欢喜、袂喜乐啊。大家有同意无？对毋对？所以牧师为什么爱去麦当劳？希望咱亲爱姊妹会当佮继续保持。同款兄弟姊妹，毋是干那。我拄仔讲，咱的这位姊妹，咱所有的兄弟姊妹，包括牧师嘛同款。有一天你若看牧师，那才来忧愁面，兄弟姊妹，你哪知影你爱创啥物无？爱来安慰牧师啊，鼓励牧师啊，无牧师会消风去啊。
你看以利亚服侍上帝嘛，今日牧师这种情形呢，遮尔啊热心呢，但是过顿工安怎？走路呢？走路到一站讲无归去来死安尼呢？什么人出现？上帝出现。上帝出现了后安怎？伊会来继续行，继续行进前有一件代志。上帝讲：，只有物件，你去食。所以兄弟姊妹，今日你会当互牧师庆生会加食一份无？因为我要继续行。因为如果你也要继续行，你嘛当佫加食一份。所以我前几工甲蒋文杰参详讲，今日物件有加传无？所以会当加食，但是要继续行来才加食哦。无要继续行来食较少的减分咯兄弟姊妹，咱甲上帝关系，我著袂读甲遮圣经有写，你要了解，咱这个上帝，值得咱家挖苦第四安怎来敬拜？安怎来敬拜？遮嘛有讲一定要用感谢甲懊恼当你安尼开始感谢懊恼，你的祈祷嘛同款。你的祈祷毋是规工你靠赖上帝讲祈求认罪，还是去为别人祈祷？上高级的祈祷是懊恼，过来就是感谢的祈祷。所以这5项祈祷拢有需要，但是兄弟姊妹，咱爱来安尼慢慢信用来追求，到讲你规工拢咧患难，你嘛愿意懊恼，你嘛愿意感谢。当然，一件袂当欠就是讲，你也犯罪，你一定要认罪。当然，你有你的需要，为你需要祈祷，别人有别人的需要，你嘛去关心别人的需要，为别人祈祷。甲安尼祈祷放喺你的祈祷的生活内底，我相信你的信仰一定会愈来感觉愈充实，愈来愈实在。最后要讲最后要讲，为什么咱来挖过上帝才好？最后一句话，诗篇100篇虽然真短5节，但是每一节拢值得咱来思想。今日主要毋是咧讲这是甲大家安尼复习，佮提醒一下。咱拄啊，今日主要的题目是啥物？题目就是讲，咱兄弟姊妹，无论啥时阵，虽然咱后礼拜第一堂经过30年，要做这个变化，感谢主，这个变化无遮大，本来是要变做11点半去，迄变化可能有真大。但是无论安怎，兄弟姊妹，咱来继续过来，无论你叨位，不只鼓励惠民兄弟，嘛鼓励咱兄弟姊妹，总有一天。咱嘛会离开遮，敢毋是？因为咱有一天过去，某米时咱来到这个所在，有差不多30年前的，有20年前的，有10年前，有1年前的，有1天前的，无1天前的。今日有新朋友，有无？感谢主，因为人今日有小可较济点嘛，所以目睭眼花缭乱，看袂清楚兄弟姊妹，牧师要甲大家来鼓励就是讲。咱今日嘛用这个欢喜的心来欢送惠民，互伊感觉讲后礼拜伊嘛爱过来呢，坐高铁来。咱3个阿头来祈祷，因为咱今日诗班念伊阁要去这个大堂献诗但是咱无参加大堂献诗的兄弟姊妹，因为咱今日有特别庆生会，我拄仔讲物件有特别多今日阁有特别邀请特别来宾要来演奏呢，有无？有啦所以大家爱留步等来去等个诗班献诗煞转来咱要来盛大庆生会来庆祝这个坎站中间，咱会请咱的日文的老师今日这个日文绘画是毋通？你嘛要献诗无要紧，因为安尼机会来啊，兄弟姊妹，你的机会来啊。咱即马等诗班11点15要离开，因为我即马特别要提早，就是讲，互大家阁有小可交通交陪者。因离开的时阵，咱即半点钟，互咱第一堂的兄弟姊妹，较早你无机会服侍的今日互咱有机会，你的18般武艺拢会当摕出来，要变魔术的，要变把戏的，要从啥物拢会使。等诗班转来，咱来欢欢喜来庆祝，所以做礼拜欢喜。庆生会嘛是爱欢喜，特别呢，今日爱留步的，只爱这个
寿星一定要老婆，你唔通讲干那老命无老人哦。第一位吼，迄人一定要留落来吼，免讲。来，这个黄美英姐妹一定要留落来哦吼。今日李正勋弟兄嘛一定要留落来。啊，胡嘉欣姐妹一定要转来吼。啊，郑秀玲姐妹嘛要转来吼。陈淑丽姐妹嘛要转来吼。啊，赖思璇姐妹连咪可能我爱去甲通知咯，今日无出现。然后信义兄嘛要转来哦吼。啊，个陈佳美妈妈去叫一下吼。蒋欣李老师敢会当叫快递给送来？个有黄荣信弟兄、王品斌姐妹、陈宝健弟兄、江喜美姐妹跟蒋丽莲姐妹，这几位拢是咱这几的寿星吼，咱要为因来庆生。所以呢，今日咱第一场算讲咱30年来吼，画下不是句点，画下一个逗点哦。所以咱今日吼。跑掉安尼吼，安怎忘记背后，要来努力向前哦。啊，无偌久，咱就要进入2026年啊，真紧哦，一年一年过哦。咱安怎来当保持年轻？今日牧师最后一句话，一个好的办法，每礼拜欢欢喜喜，免人招，我就是欢欢喜要来耶和华的厝、耶和华的殿来敬拜俄罗。逐日咱来来敬拜，听咱的这个天父上帝。啊，过来呢，毋是干那每礼拜安尼袂使，一定要每一天拜一、拜二、拜三、拜四、拜五、拜六，每个礼拜真正好，来信耶稣真正好，真正好，来信耶稣真正好。我拜一、拜二、拜三、拜四、拜五、拜六，规个礼拜真正好，来是耶稣真正好，是安尼吗？咱阿头三角来祈祷。特别上帝，阮感谢俄罗你，每届阮受到你心头，无论是啥物款的心情，阮就要变做欢喜，来到你的面头前。来学了敬拜天父上帝，因为你疼痛阮。阮知影阮的生命是对你来，你赏赐予阮不只有这个活命，更加你赏赐予阮有这美好的救恩。你知影阮是啥物款的人，总是主你用你永远的疼来疼阮，阮愿意来接受你这美好的救恩。在这个11月份感恩的季节，过来12月份圣诞的季节，互阮每一位第一堂的兄弟姊妹。无论伫啥时阵，无论伫倒落，阮拢是要欢欢喜喜来到主你的面头前，随时来敬拜你、学罗你、来服侍你。这是阮一生的职责，每一天的心情。求主，你用你的施恩的圣手，继续来带领着阮第一堂的兄弟姊妹，特别来祝福阮的慧明兄弟，伊要毕业，转到南部无偌久，要去中部伊的头路事业。愿主你家带领来使用，真做台湾的祝福，真做伊公司的祝福，也真做伊未来人生建立家庭的祝福，真做上帝国的祝福。安尼来向主感恩恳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